779集。好家伙，这野蛮之怪居然对蛮族有极大的克制之力。方寒立刻就察觉到了现在的状况，顿时大喜过望。本来他久战不下，准备要施展出小宿命术燃烧寿命，召唤天辰佛皇出来镇压蛮族圣人，但是现在出乎意料，居然图腾之冠被偶然激发，成你病要你命。方寒一战上风，得力不饶人，如虎添翼，连番施展出了33天造化神拳，围绕住了这圣人君主进行连番轰击。立刻之间，圣人君主东窟全身裂开，圣人之血染红全身刺青，但是他面容冷静沉着，显现出了一代圣人的风采。他的双眼始终望着图腾之冠，双目瞳孔中闪烁出了奇异冷静的令人可怕的力量。砰！突然方寒一拳轰击在他的身体上，把他的身体打出了一个大窟窿，那许许多多蛮神萌虫组成的巨大心脏都显现了出来。但是他的脸上十分的险恶，嘴里突然冒出来了几个蛮族文字。卡库里昂，这几个蛮族文字居然有和那六字真言一些类似的威力，似乎是集中的天地玄奥、日月轨迹、蛮族所有崇拜所诞生出来的种子音节。听到了这些音节，那图腾之冠居然开始停止了运转，似乎要脱离方寒的掌控，破空飞出去。圣人君主东窟狂笑了起来，图腾之冠是我们蛮族的圣器，没有蛮族血脉根本无法掌控，我这野蛮咒语是激发图腾之冠的最高奥秘，多谢你送我这样一件法宝，我得到了这件宝贝之后很快就会成为蛮皇，为了感谢你，我就把你封印，让你世世代代在祭台上接受圣火的烧烤。图腾之冠融入我身，人冠合一，所向无敌。整个人释放出了神秘咒语，就要和图腾之冠合二为一，方寒根本无法阻止，因为他没有祭炼这尊瓦罐。但是就在这圣人君主要和图腾之冠合二为一的瞬间，一道金光佛手从方寒的身体中陡然伸出，一捏之间，东窟就动弹不得，被天蟾佛皇的巨手镇压。然后这佛手一捏之间，东窟发出了惨叫，化为无数的萌虫。方寒立刻施展道术，准备收取这圣人的精血，但是那图腾之冠一阵旋转，居然把整个蛮族的圣人全部吸入其中。这图腾之冠是蛮族圣器，用天庭的话来说，就是圣品仙器。当初七件圣品仙器组成了野蛮之界，和蛮族诸多天君联合，可以抗衡仙王。但是这七件圣品仙器被造化神器击破，彻底的失去了灵效。你现在得到的这件宝贝是图腾之冠的本体，不过没有当年万分之一的威力。随着你的修为强大，可以慢慢恢复它，也许可以从它身体上领悟一些不能够领悟到的奥秘来。天蟾佛皇的声音传递过来，一股佛力涌入了图腾之冠中，立刻上面的圣人就被彻底融入了瓦罐之中。方寒还可以隐隐约约看见东窟君主在瓦罐中的图腾上出现了，他随意催动了一下瓦罐，甚至感觉自己都可以把东窟君主的形体再度召唤出来对战敌人。这图腾之冠可以容纳一切蛮族。图腾之冠缓缓的旋转着，在融化蛮族圣人君主东窟，彻底变成冠身上的图腾。
方寒感觉到其中圣人的力量在流淌，随意一动就可以勃发出圣人的威能来。本来这图腾之冠就算是融化了蛮族圣人，也会不受控制的飞走，但是天蟾佛皇以强横的至仙之力把它压着住，然后彻底炼化，烙印上方寒的元灵。现在这尊圣器就完全成为了方寒的法宝，而且在一下烙印上元灵的瞬间，方寒也就彻底接受了那圣人君主东窟的记忆，甚至洞悉了蛮族的密咒能够彻底催动图腾之冠了。可惜我拿到这个圣人准备炼化入自身，吸出他身上圣阶灵脉的气息，一步登天修成圣人，现在完全被图腾之冠吸收了，看来得重新寻找圣阶灵脉了。方寒心中暗暗可惜，蛮族的圣人修炼成功的时候也需要圣阶灵脉，现在他的体内也有圣阶灵脉的气息，如果融入自身，对于修炼成圣人有很大帮助。不过天下事情没有圆满，我又多了一件可以媲美王品仙器的至宝，而且这宝贝蕴含无穷奥秘，吸收的蛮族越多，成长就越快。就让我收取了这里的所有蛮族大军，业界强者，成就我不世之功业，震惊万古，立下赫赫功劳。我看那画家的老顽固还有什么资格说我？方寒这次来抵抗蛮族，与画门的弟子都看在眼里，如果能够一举歼灭所有蛮族大军，立刻声威震荡九重，这么大的功劳，就算是羽化门画家那群顽固反对派，恐怕都没有什么话可说。图腾之冠，给我全力催动，扩张开来。在他法力催动之下，这图腾之冠全力扩张，一下到达太古神山大小，漆黑的魔冠对着空中散发出了阵阵波动。当下靠近的无数蛮族大军全身一震，自动瓦解，化为了蛮神萌虫，进入图腾之冠中，在冠身上化为一尊又一尊的图腾。方寒这一刻深深明白了蛮的含义，蛮的下面就是一个虫，也就代表着蛮族乃是虫构造而成，每吸收一头蛮族，图腾之冠的力量就多了一分，上面许多阵法蛮族英灵都冒了出来，化为漩涡，以方寒为中心四面发散，甚至是连异界的强者军队都吸入了进去。不过蛮族的战士吸入图腾之冠中会化为图腾融入冠身本体，而那些异界的强者军队被图腾之冠融化，却会成为一种异种真气，这种真气呈现出一种野蛮的气息，奔腾咆哮，可以帮助人增强肉身的强横程度。方寒得到了那东窟君主的圣人意念记忆，就知道这是野蛮真气，对于修炼肉身武道的修士来说简直是无上灵药。如果五霸黄甫飞能够得到这野蛮真气，那体魄会足足增强一倍，对抗圣人。方寒让大量的野蛮真气冲入了自己身体，运功炼化，所有的晶体神国之中多出了一股野性的气息，在那气息之中，他的身躯得到了极大的锤炼，在每一枚晶体神国的祖神旁边居然多出了一尊尊的野蛮护法守护蛮神。全部收取，在这一瞬间，方寒好像是吞噬诸天的永生之门，从蛮族大军核心中走了出来，头顶上如神山大小的图腾之冠不管什么都吸，而鬼舞圣徒围绕他自身旋转，力量浓缩，诸神的守护赞美祝福等加持吞吐不定，防止偷袭。这个时候就算是圣人前来偷袭都无济于事。方圆都进入那么久了，不知道和那圣人君主东窟
战斗的如何了？我根本看不清楚。不过，能够从蛮族大军深处感觉到毁灭性的力量。就在方寒进入蛮族大军深处的时候，天庭神域的一群执法弟子神念交流，立刻看了过去，不过却无法看到任何情况，一片漆黑，而且他们还在遭受异界强者的围攻。他不可能对抗得了圣人和蛮族大军，这里的蛮族大军足足有3500多亿，加上异界的高手军队，恐怕接近5000亿。就算是不反抗，排队给我们杀，也要杀得筋疲力尽，数年时间。他进入其中，被大军围困，恐怕一下就会死。那股元气波动，好生猛烈。他已经和圣人君主东姑交手了，东姑在收敛军队。我们联手推算一下，看看大军深处的战斗到底怎么样了。冯元最好是半死不活逃离出来，我们就可以把他一下擒拿住，先夺了鬼舞圣徒再说。好，联手推算，夺了他的鬼舞圣徒，然后祭奠变成自己的，我们联手催动鬼舞圣徒，击杀圣人也不是不可能的事情。到时候功劳肯定就会落到我们手里。这次天庭许诺我们丰厚的奖励，对抗蛮族，每斩杀一尊蛮族圣人，都可以得到圣品丹药的丹气。斩杀了圣人，我们很容易就能够修炼到达圣人境界，到时候天才战中我们也可以获得好的名额，说不定可以得到永恒天君的青睐，把义女嫁给我们。别说废话，联手催动。几个神域执法弟子的领袖都是半圣修为，大手一抓，一道水镜就出现，相互拼凑在一起，化为了一道八卦图形，居然是3000大道之一的大八卦术。他们联手推算，看看方寒和蛮族圣人君主东窟的战斗如何，好乘机占便宜。但是就在他们施展大八卦术组成八卦镜的时候，突然在那蛮族大军深处传出来了鬼哭神嚎的气息，一尊太古神山式的瓦罐从其中一飞而出，瓦罐的口上发出哀鸣，是亿万蛮族战士在哭泣呐喊灭族的吼叫。咔嚓，在气机感应之下，八卦镜破灭。那是什么？诸多神域执法弟子都大吃一惊，看到了图腾之冠吞噬蛮族的情景。巨大的瓦罐，无论是什么东西，只要稍微一流转，就能够吞噬下去。那些蛮族大军根本不明白发生了什么事情，就自动的被气息感召，投入了瓦罐之中。一般就算是王品仙器，也不可能把蛮族杀得这么彻彻底底，因为蛮族大军不是傻子，尤其是其中有一些统领都是智慧高深之辈，看到情形不对，他们完全可以逃走，但是现在却无法逃走了，因为图腾之冠对于蛮族有致命的感召之力，一旦祭出来，许多蛮族不由自主的会投射进入罐中，好像一群苍蝇看到了鲜血。而且是这样，吸收蛮族越多，那感召力就越强，越难以抗拒。到了最后，一些蛮族中的勇士、原先级别的高手也经受不住图腾之冠的吸收，纷纷投入其中，化为了图腾。方寒现在只要运用真气，就可以让那些吸入图腾之冠的蛮族军队出来为自己作战。那是，好像是传闻之中的蛮族圣器图腾之冠。立刻，天庭神域执法弟子中的领袖就认了出来，是蛮族统领各族的最高圣器。这瓦罐在很多年前就已经破灭，变成了废物，今天怎么又重新焕发出光彩？在图腾之冠没有激发潜力之前，就是一个普通瓦罐，谁都不认识。但是现在这样巨大吸取蛮族，神威无匹，只要是人熟读了古经的高手，自然能够认识出这是什么东西来。天庭神域的执法弟子在天庭的狼环书界中
都遨游过，知识非常丰富，哪里还有不认识的道理？诸位羽化门弟子，雍州的高手听令，这支蛮族大军的圣人君主东窟，连同手下勇士，全部都被我击杀。现在，所有的蛮族都是一盘散沙，立刻追杀，全面反击，把异界军队、蛮族军队全部歼灭，建立万世不拔之基业。方寒催动图腾之冠，大肆吸取蛮族军队，纳为自己所有的时候，脚踏神云，发出滚滚声音，几乎是传遍了整个战场，让许许多多苦斗的修士精神为之一振。什么？羽化门的那个圣子风元击杀了圣人君主，一尊圣人都被他击杀了，在大军之中斩杀君主，就算是同样的圣人，也立刻就死啊！只有至仙皇者才能够做到。圣人君主彻彻底底被他斩杀了，没有错。你们看，蛮族大军崩溃了，我们有救了。异界大军也开始跪拜了，救世主，那风元就是救世主啊！在天空无穷的蛮族大军、异界大军之中，击杀圣人君主，只有至仙皇者才能够做到。难道那风元有至仙皇者的实力？不可能吧？那是什么仙气？好家伙，有王品仙气的威严。那瓦罐似乎是蛮族的克星，他本来就有王品仙气鬼谷圣徒了，怎么又多出了一件王品仙气？这好像是传说之中蛮族七大远古圣器之一图腾之冠，早就陨落在历史的尘埃之中，居然在他的手中大放光彩。如果是这样，那就可以解释他为什么能够斩杀蛮族圣人君主的事情了。这是蛮族的克星。看着方寒图腾之冠大展神威，羽化门的圣子还有许多修士都有一种救世主的感觉，他们疯狂的欢呼起来，而天庭神域执法弟子的一颗心却沉了下去。速速退走，此子已经成了气候，连圣人都能够斩杀，而且越吸收到的蛮族军队越多，他的法力就越来越高深，图腾之冠所向无敌。而且此子异常的狡诈，肯定会洞悉我们对他的阴谋，到时候给我们难堪也非常不好。的确是这样，不要和这群异界高手纠缠，我们速速退走，把他拥有图腾之冠的事情禀报天庭，让天庭来发落。天庭也不好发落他嘛，毕竟在蛮族入侵的时候，天庭已经发出了符诏，要重重奖励击杀了蛮族大军的各门各派弟子。哼，天庭的关系错综复杂，手握大权的一些至仙皇者对图腾之冠肯定也垂涎三尺，到时候随便罗织一个罪名给他就是了。这倒也容易，我们天庭神域的一些执法长老在天庭掌握执法大权，欲加之罪何患无辞，要弄他还不是小菜一碟儿？不错，他拥有鬼舞圣徒图腾之冠，就代表着他身上有天大的罪孽，是取死之道，匹夫无罪，怀璧其罪。这两件法宝不是他能够拥有得了的，尤其是图腾之冠，在上古时候乃是圣品仙器，堪比天君的存在。虽然后来被造化神器击破了其中的元灵，成为废物，但是毕竟本体还在，可以温养。如果落到了天君手中，用种种道术祭炼，还是有可能恢复性命的。我们雷厉天君大人不是没有圣品仙器的存在吗？得到了图腾之冠，难道就不可能祭炼成圣品仙器？话虽然这样说，但堂堂天君不可能对这个风元小人物下手。我们可以替胆出手，更何况天庭之中无数的至仙皇者要拍雷厉天君大人的马屁，又怎么不可能想到这一点？好，走！一群天庭神域的执法弟子杀入了异界高手组成的大军中，现在看方寒大发神威，个个都想立刻飞走。听众朋友，您刚才收听的是梦入神机的长篇玄幻小说《永生》第779集，是由陈颂无声为您播讲的。
欢迎您继续。